百姓的中间得到保护，我的上帝，我的王，我的。
虽然咱互咱甲上帝听三界里，是生还是死，是现在事还是将来事。罗马书第八章三十八节甲咱讲，无论是天上、江外的，是外的还是低的，拢袂当隔着咱伫上帝听，甚至是咱家己的罪，也袂当隔着伊，咱伫上帝听中间。咱先来唱一首祝你的歌。天气无变化，全无什么。